们的邻居，这是我们的 backyard， 这个是我们的锅里的吃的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吃饭了哟。我们锅里有啥？锅里有土豆。对着我们的 backyard 的 Ocean View 来吃饭喽。煮了一锅的大杂烩。这个坐在海边的那个海景屋里面吃自己做的饭，太好了，欣赏着海浪，这就让不用银行看起的生活。这个凉快，有太阳的时候很暖。前面是海，后面是山，这个是我们的豪宅，依山傍海，叫面朝大海，春暖花开。我们的豪宅就在海边。